沙子不好跑。看看有多少海豚，岸上好像还有一些海豹。就下到那个 The Point， 这就是 The Point， 这个公园的尽头。这海滩上不知道有很多什么东西。经过一段乱石，我以为不是路，然后没想到是路，因为看到了这个海豹的标志。这段很难走，这段根本跑不起来了，走都困难。又开始了这种乱石路啊，这边有好一点的路。救援电话到处都有，需要的时候可以打。来的时候还容易点，返程这段路是真困难啊！又该走这种路了，这是正儿八经的路，要穿过去，要小心崴脚。跑着跑着跑到了一片沙滩，很漂亮。那个岛也是可以上去的。